一年一度的国际飞禽观赏节又来啦！这一次我来到了波德森10英里的丹中段森林保护区。从森林保护区入口处往山上走，大约15分钟就可以抵达山顶的白色灯塔。这里虽然地理位置在森州，不过其实属于马六甲州管辖。每年3月，成群猛禽将会从苏门答腊越过马六甲海峡，在丹中段上空盘旋翱翔，然后继续往北迁徙。三面环海的海角地形也让这里成为了东南亚最重要的候鸟迁徙观察点。不过，在我拍摄的当天，苏门答腊那边正好下着暴雨，所以飞来的候鸟并不多。但也没关系，今天就算候鸟不多，但这里的风景已经很漂亮。除了观鸟，这里的森林步道其实也很好走，小径四通八达，可以走到海角礁石，也可以深入雨林。回程的时候，我还发现了一个最近很受欢迎的地方 ——Monkey Bay。一路被热带雨林包围，不时还能听到树林里的鸟叫声。这里现在有露营区，还有一个小小的咖啡馆。走了一圈山路之后，坐在树荫下喝一杯咖啡，背后是雨林，眼前是辽阔的马六甲海峡，真的很放松。如果你喜欢观鸟、摄影，或者只是想找个地方走走看看大自然，那丹中段真的很值得来一趟。这个周末的飞禽观赏活动，不妨亲自来看看，说不定下一群候鸟会从你的头上飞过哦。